所以你看，基本上要上楼就要2道水。先从楼上先看吧。 台南市文资建材银行地点是以前的骚龙糖厂，由文化局交给成大团队管理经营，和工作人员上楼开启货柜，里头存放着各种光阴的故事。今天库房放的比较多的都是庙宇拆下来的构件，岁月斑斑的彩绘木头从庙宇被拆下，如今静静躺在仓库里供人瞻仰。 好比像文资处有办非常多的研习，像修复的研习，那这些材料就很适合拿来做成那个研习课程的使用，就有点像你们讲大体老师，嘿，我们都这样开玩笑说这些都是我们大体老师。不过建材银行的主业还是替老房子做器官捐赠移植，当世上又有一栋老屋快要消失，建材银行就会出动收下被拆的材料，等人来申请移植到其他老屋身上。 其实建材银行这个概念，就是我跟我先生，我们在日本的时候就知道日本有这样的一个概念，就是也是其实都环绕一个整个中心思想，资源再利用 recycle 的一个概念。建材银行2017年7月开张以来，有超过上万件的二手建材，但不是所有建材照单全收，先要有人愿意捐献，工作人员到现场评估，确定捐赠在敲定运送时间。 材料精创后，还要拔钉子拆解清理，最后则是输入电脑建立材料的身份。大大小小的活儿，竟然只靠2名员工。身为员工之一，侯成玉正在处理这批黑瓦，堪不堪用，都要他的手一块一块摸过。某个位置抓住之后，用敲击的去听他的声音。 像这样很清脆，然后有点像在打那个敲木钟的时候那种声音，这个就是 OK 的。像这样一片叠一片，那这个地方就会露出一个角，这个雨水就会从这个地方渗进去，这个就不行，这片就淘汰了。从每片瓦的纹饰可以得知制造厂商或年份。回收建材里也有不少的高档货。我们见识到这批木头来自高雄古迹凤仪书院。 历经百年还能盖房，珍贵程度不在话下。凤仪书院的地契，然后就被插在那个水底下，然后你看它整只还好的硬邦邦，所以300年了。在民间，老建材买起来并不便宜，于是到处都有人私下拆老屋收购老材。 只要你试货，像这样成堆的旧门板也能是黄金。但撇开这些，回归初衷，成立建材银行是希望老屋不得已被拆了，能透过机制延续它的生命。我觉得还是要有观念呢，因为有的人他拆掉房子之后，他甚至连拆的过程他都要很仔细的记录。那那样子的人，他就会想要回收材料。 无论是为了个人怀旧，还是对都市规划有远大的抱负，用老建材为房屋续写生命，这就是建材银行的使命。